大家好，这个影片是要介绍如何去使用 RTU-CN01 这个远端模块跟 ASCPU 连线。那这个连线的架构如图所示，跟一台 AS300 主机连线。那 AS300 主机上面还要额外再插一张 FCOPN 卡，中间透过 TAP-CN03 这个转接板，最后再连线到 RTU-CN01。那这后面有在连接一台 06Xa 跟 16AP。那至于 RTU-CN01 模块上面的旋钮设定话，这个范例里面我是将它设定为账号16。那账号16这个旋钮就是上面的这个旋钮要设成1，下面这个旋钮设成0，因为它是16进制的。然后下面这个包瑞我是选用1Mbps，所以我这个 DR0 到2全部都要切成 on。那么接下来开始进行软体操作的部分。首先打开 ISP Soft， 我们先新增一个专案，在这边机种选 AS。那我这边用的是 AS332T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确定一下通讯设定。我在这边是用 USB 线通讯。确定之后，可以先读取一下 PLC 的资讯。那读取得到的话，就会有机种显示跟版本等状态。接着我们进入 Hardware Config， 双击2下就可以开启 Hardware Config。好，接着我们先手动设定一下。首先我们要先在卡槽2的地方选择 FCOPN 卡。然后在工作模式的地方，可以选择 CANopen DS301 或者是台达专属模式以及 DS301 模式。那主要差别就是 DS301 的账号就是1到127，那台达专属模式其实会占用一些账号，所以如果是要选择这个模式的话，必须要避开台达专属模式会占用到的账号。那我在这边选择这个台达专属模式跟 DS301 模式。那通讯包瑞的地方，我是用1 Mbps。好，选好之后就可以做参数的下载。那接着我们要开始进行 RTU-CN01 这个模组的设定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对这个主机按下滑鼠右键，然后这时候选择这个通讯软体，接着打开 CANopen Builder。那开启之前会问你说这个专案需要储存，我们就按 Yes。好，开启之后，我们按这个连线模式，接着再按扫描网路。那因为 RTU-CN01 目前的账号是设定在16号，好，现在有扫描到了，这时候就可以终止。那接着开始进去设定这个 RTU-CN01，那一样要记得再按一次连线模式，双击2下 RTU-CN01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按这个 I/O Setting。
的按钮。好，这时候因为已经在线上模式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按 Scan。这时候 RTUCN01就会去扫描后面接的模块。好，这边已经有出现 06XA 跟16AP。接着双击2下 06XA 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到时候会自动映射的区域有哪些。那关于这边工作模式选自动化，它已经预设好了，会帮你把 06XA 的4个通道输入跟2个通道输出 mapping。那或者是说，如果你想要再增加的话，这边可以选择手动工作模式。好，那例如我在这边在 Input Link 这边，我再多增加1条，现在变2条。那我这边再随便选择一个错误状态，这样。那读取笔数就是1笔。那好了之后，要记得把这个设定再 download 到 RTUCN01里面。好，好，这个 I/O mapping 只是让你看一下你现在 RTUCN01会有哪些资料需要 mapping。好，按下 OK 之后，这时候这边 PDO 就会有出现要映射的资料。按下 OK 之后，回到主站，双击2下。这时候再把这个 RTUCN01配置到主站这边来，它就会显示说这些资料会对应到主机的什么地方。好，比如说 Output 区这边就对应到 D25032开始的起始位置，那 Input 这边就会对应到 D24032的起始位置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把这个设定下载到 AS 控制器。好，那这时候就完成了。那这时候我们再回到 ISP 的画面，我们可以先测试一下，先开启一个装置监控表。好，这边双击滑鼠2下，可以打 D24032，这边随便4笔好了。好，再双击2下，我们再新增一个 D25032。好，这时候再按下这个装置监控的按钮。好，这时候可以看到这个 D24032到 D24035，目前有值在变动。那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就是从这个06XA 的 Channel 1到 Channel 4个通道的输入值在变动。那因为现在我有配线把06XA 的Channel 5的输出接到 Channel 1的输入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试一下改变 Channel 5的输入 D25032这个位置。D25032。那这时候就看到 Channel 1已经有1000的值。那接着我们可以测试一下 DO。DO 它是放在 D25034。
要让8个灯全亮是输入255，这时候就会看到全亮。那我们再输入0，变成全部 off， 这样。好，所以以上就是 RTU CN01的操作方式，谢谢大家收看。